美好的一天从头机开始，激动你的彩色尖叫机，快上快上，怎么不动起来啊？谁拉我帅气的脸庞都被打肿了。小老弟，可算找到你了。我穿成这样你都认出我？你这么胖，呸，你这么瘦，当然一眼看出来了。说吧，你找我干嘛？我的黄金马桶在表姐家，帮我拿回来。不就是个马桶吗？这个好说好说，我这就去忆涵家拿马桶。就是这个马桶了，这就给小妹妹带过去。